算到了。
小家伙，接下来就靠你了。我试试看吧，格桑，麻烦你把我放到节刊上。 换过程度深，只属于。
通向巨像的路已截断，得去你借帮我一起。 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，无限盘无人不会有什么好下场。奇怪，这里怎么会出现秽物？要不是小家伙的血灵把我带到这儿，你们就全完了。我们原本想顺着朝圣的路前往巨像，没想到出了点意外。如果还有时间，我倒是想让你多说。 记住，不管发生什么，你我都不曾背叛这个世界。